着我的彼来人是我，不窒息的爱将我拥抱，你为我穿上公义圣洁衣裳，使我活出神的尊荣。你按着我的命来认识我，不窒息的爱将我拥抱，你为我穿上公义圣洁衣裳，使我活出神的尊荣。不灰心不丧胆，依靠主必无所缺，全能神慈爱主，你用笑脸帮助我，我的力量和拯救，我的山在何高台，我卸下你扶持我，应允我的呼求。我要抬起我的头，仰望主耶稣基督，荣耀居我，我思维的盾牌。我要抬起我的头，高唱哈利路亚，大声宣告一生靠主的神。你按着我的命来认识我，不窒息的爱将我拥抱，你为我穿上公义圣洁衣裳，使我活出神的尊荣。不灰心不丧胆，依靠主必无所缺，全能神慈爱主，你用笑脸帮助我，我的力量和拯救，我的山在何高台，谁向你扶持我，应允我的呼求。我要抬起我的头，仰望主耶稣基督，荣耀居我，我思维的盾牌。我要抬起我的头，高唱哈利路亚，大声宣告一生靠主的神。不灰心不丧胆，依靠主必无所缺，全能神慈爱主，你用笑脸帮助我，我的力量和拯救，我的山在何高台，谁向你扶持我，应允我的呼求。我要抬起我的头，仰望主耶稣基督，荣耀居我，我思维的盾牌。我要抬起我的头，高唱哈利路亚，大声宣告一生靠主的神。我要抬起我的头，仰望主耶稣基督，荣耀居我，我思维的盾牌。我要抬起我的头，高唱哈利路亚，大声
宣告一生靠主的神，大声宣告一生靠主的神。每一天，我们都可以过一个幸福的生活。有一个四肢瘫痪的小女孩，她没有办法像一般人这样正常行动，她需要长期的卧病在床。在她的床头上方有一个天窗，使她可以在晚上看到天上的星星。有一次，她对来照顾她的特别看护说：“我每天都和星星玩游戏耶。”这个看护不了解地问：“你怎么跟星星玩游戏呀？”这个小女孩指着天上回答说：“你看，我选出一颗星星当妈妈，又选出另外一颗星当爸爸，然后我又选出其他的星星当作是某某人。我一面想着他们为我所做的事，同时我也感谢他们。这其中有我的家人、朋友、医生、同学和我的小狗。有的时候我一直数下来，星星都不够用了，因为我有太多太多的人要感谢了。”小女孩这个时候用最天真的笑容看着满天星斗。是感恩的心是所有负面情绪的解毒剂，感恩的心使你专注在已经拥有的事物上，无论是实质的物品，或者是一个经验，甚至是一个亲密的关系。感恩的心都是最好的引线，把我们拉回到当下，得到信心。一旦进入感恩的心态，你的肢体动作立刻就会产生变化，从头到脚彻底的改变。你的脸部线条也会变得更柔和，身体也会更轻松。圣经上告诉我们，要叫基督的平安在你们心里做主，而且要存感谢的心。在神的里面生根建造，信心坚固，感谢的心也更增长了。上帝鼓励我们要凡事谢恩。或许对你来说，旁边的人对你都不太好，可是或许有一个方法可以帮助你激发你的感恩之心，就是也许你可以专注在当下你感受到的一个小小幸福，也许是窗外洒进来的阳光，也许是外面蔚蓝的天空，也许是好吃的糕点，可能是猫咪的微笑，好不好？今天就让我们成为一个感恩的人，一个幸福的人。要记得，感恩的心态是所有负面情绪的解毒剂。